cream 哦，但是英文就是 ice cream 啊。哈，袂讲哦，迄是啥物？零油哦。你若伫讲是零油，就是应该不是。那有一个水呢？库利姆、马达、牛油、牛油，但是马达、巴达啥物？零油是足牛流行的啦。油、牛奶油哦，牛奶油甲零油敢无啥共。库利姆、cream 敢cream 是面霜呢，无啥共。但牛油佫足奇怪的，牛油敢是真正的牛油呢？奇怪咧，我查查。哈？啊，毋是呢，这香港讲牛油的，这就应该就是对啊，这物件，零油、马达，哎呀，一个词就这种，这个啊，马达这是真正的零油，这后壁这两个都变了，牛油敢若牛油是香港讲的呢，但是牛油敢真正有这个分别吧？分别牛油，butter 啊，butter 是这个啦。巴达，牛奶油哦，这应该是牛奶油，两种啊，牛奶油跟巴达。牛油啊，牛奶内底的油脂啊，毋是牛身上的脂肪。斑斓，脂肪，这伊较新呢，这两个拢算是最新的。斑斓是啥物啊？斑斓，哦，斑油哦，斑斓，白零油，白巴达。唔知呢，迄个是啥物？哦，有分白甲黄的，黄的就是牛油哦，黄的就是黄油啊，黄油就是牛油迄种，牛油迄种的就是叫做巴达，啊白有零的，白零油的。斑斓，白零。但你那你安尼，你感觉你讲的这个白巴达，两巴达，敢会使？你看这解释，咱就会看。巴达，白巴达，敢会使？因为你是专家嘛，你啊这。你讲你讲迄个白零油叫白巴达，敢好？还是叫白牛油？无，因为台语无这个词，咱即摆就看掉，这疑点呢，伊无这个词啊，你感觉会安怎样？好知，因为你专家啊，我无看过迄种物件，啊你感觉？你敢知影巴达这个词？啊，你感觉你这个巴达是你讲的这个白零油，敢是你讲的这个白零油？哦，所以因讲白零油的时阵是讲巴达。
哦，安尼就对啊，安尼会使啊，有人用就会使。你若无把握，你若无把握的时阵，你若讲这个词，你若有把握，你就会使家己讲迄个词是啥物，就是算是啥物叫啥物引经据典的迄种意思啦。因为你讲话袂当无根据嘛，除非是以前的人拢无讲过的物件，即摆网络顶头就侪较早人拢无讲过的物件，所以咱即摆讲台语拢在创造新词。因为咱爱适应这个环境，这个语言爱适应这个环境，若无会愈来愈少人袂晓讲。啊，就是灵油啊。其实你讲你无讲，我就毋知影讲哦，灵油会当叫八达，而且老师傅拢咧讲八达，我毋知这是，因为我无做过，我无用过，我无用过灵油这种。即摆我知影伊叫八达，我就叫伊八达。